到此结束，散会。议事锤一敲，市长谢国梁马上起身上前跟绿营议长童子伟握手致意。本来双方早有共识，要让议长市长罢免行动起火降温，但怎料公民团体拆梁行动越烧越旺。会卖力的努力的，就像我们的美术馆艺文广场一样，做好我们的市政工作，像我们的电动机车的一个新的方案，明天就要宣布了。所以这些都是最重要的事情。十点开议，九点半前就先到议场等。谢国梁态度放软，再端政绩牌。只是公民团体发起的罢免行动，六天之内就累积到超过3100份的提议书，火速达到第一阶段的罢免门槛，目标要在第二阶段之前拿到40000份联署书，却也让拆梁行动疑似受到政治力压迫。请不要滥用公权力来私下调查罢免行动领衔人。拆梁行动发起人称，遭到里长打到公司向高层关心他的行动，质疑幕后是基隆市府查水表。全国22县市市长的满意度调查，倒数第二名的谢国梁市长只赢高虹安市长，那这已经是一个警讯，我不要再有小动作。最近各种理由，瑜伽之罪嘛，就东灌西灌，那我想就这样就产生了这个罢免的这件事情哈。那如果说你们说没有人操作，我想难以令人信服了。罢免行动升温，蓝绿互批对方暗地里搞小动作，这下梁子恐怕越解越大。记者罗颖、谢宏瑞采访报道。